于中老年朋友来说呀，长寿呢从来不是碰运气的事儿，而是身体各个器官呢长期协同运作、功能稳定的必然结果。而夜间睡眠质量呢，就是衡量身体整体状态最直观、最精准的随身健康检测仪。要知道，睡眠呢不只是让身体歇下来放松的过程，更是肝脏开启排毒、受损细胞集中修复、免疫细胞批量生产的黄金窗口期。那么，要是老人长期夜里睡不踏实，身体的自我修复系统呢就会直接停工。时间一长呢，免疫力会持续往下掉，内分泌系统呢也会彻底乱套，高血压、糖尿病这类慢性病呢会趁机找上门，甚至呢还会加速身体机能衰退，严重影响晚年生活的幸福感。可现实生活里不少老人呢都被睡眠问题折磨得够呛，明明天一擦黑呢就准时上床，既没有熬夜刷短视频，也没有干重体力活累着，却在床上翻来覆去大半个钟头呢，眼皮都睁不开了，脑袋呢也昏昏沉沉，可就是跨不过入睡这道坎。就算勉强眯瞪着了呢，也会在凌晨3、4点毫无征兆的醒过来。那么之后呢，就睁着眼睛熬到天亮。一夜下来不仅没有解乏，反而呢浑身酸痛，脑袋发懵，连白天出门遛弯的力气都没有。那么医生呢特别提醒，这种情况呢绝对不是年纪大了觉就少的正常现象，很多时候呢是身体在拉响健康警报。不少慢性病呢会在夜间悄悄发作，身体呢带着隐隐的不适感，根本呢没有办法呢进入真正的深度睡眠，而睡眠质量差呢又会反过来加重病情，形成恶性循环。其实那些长寿老人的夜间睡眠呢都藏着相似的健康密码。那么这些表现呢既直观反映了内脏器官的功能水平，也能提前预判身体的健康走向，哪怕只占其中一个，也值得用心呵护和珍惜。一、头部全程无不适感，不痛不晕，沾枕5到10分钟就能安稳入睡。夜里能不能顺利进入睡眠呢？头部的体感是第一道准入关卡。要是一沾枕头就觉得脑袋发沉、天旋地转，或者是后脑勺发紧发僵，太阳穴呢一阵一阵抽痛，就算困意再浓也会被这些不适感呢搅得心神不宁，更别提安稳入睡了。那么这背后呢有明确的生理逻辑。人进入睡眠状态之后全身血液循环速度呢会比白天慢15%到20%，血液粘稠度呢也会随之升高。如果本身存在脑血管狭窄、血管弹性下降等问题，夜间脑部的供血供氧呢就会出现明显缺口，进而引发头晕头痛。而长寿老人的脑血管状态呢普遍较好，血管通畅度高，且弹性充足，能稳定保障夜间脑部的血氧供给。所以呢，入睡之后头部始终保持轻松舒适的状态，不会被这类不适呢打断睡眠节奏。往往沾枕5到10分钟呢，就能顺利进入浅睡眠阶段，而且全程呢都不会有任何头部异样感。二、心脏状态平稳无波动，无胸闷胸痛，绝不会半夜被憋醒。平躺入睡时呢，身体体位的改变呢，会让下肢和腹部的静脉血液呢大量回流到心脏。这相当于给心脏额外增加了10%到15%的工作负荷。对于心脏功能偏弱或是患有冠心病、心肌缺血等基础病的老人来说，这份额外压力呢很容易诱发心绞痛，进而出现胸口发闷、发沉、压榨性刺痛，甚至呢还会伴有左肩后背的放射性疼痛。那么一旦夜间频繁发作这类不适呢，不仅会让人难以入睡，还可能在睡梦中呢被突然憋醒，一晚上得挣扎的坐起来好几次才能缓解，睡眠的连贯性呢会被彻底打破。那么而长寿老人的心脏功能呢大都维持在稳定水平，心肌收缩有力，冠脉供血呢也很充足，能轻松应对平躺时的血液回流压力。入睡之后呢，心脏区域呢不会有任何异常体感，能安安稳稳从浅睡眠过渡到深度睡眠。全程呢既不会有胸闷、胸痛等心脏不适，更不会出现半夜被憋醒的情况。三、夜尿频次严格可控，起夜呢不超过2次，且5分钟之内可快速复眠。判断老人夜尿是否正常有2个核心硬标准：一是夜间起夜次数严格控制在2次以内；二是起夜之后呢5分钟之内就能重新入睡，不会因为起床走动、短暂清醒打乱整体的睡眠节律。要是每晚起夜次数超过3次，那么就相当于把一整晚的睡眠呢切割成了4到5段。刚进入浅睡眠呢就被尿意唤醒，醒来之后再想进入睡眠状态呢又得重新酝酿，一晚上下来真正的有效睡眠时长呢可能还不足4小时。长寿老人的肾脏滤过功能和膀胱储尿能力呢都保持的比较好，肾脏夜间的代谢节奏呢很平稳，能通过调节抗利尿激素的分泌呢减少夜间尿液生成量，
同时膀胱的收缩和储尿功能正常，不会频繁产生尿意。通常呢能保证5到6小时的连续睡眠，而且起夜之后呢不用刻意酝酿睡意，躺下之后啊就能快速进入回笼觉状态。4. 呼吸始终顺畅无阻碍，不憋不喘，能一直保持深层睡眠。有些老人一躺下呢就觉得胸口发闷，呼吸费劲，甚至得张着嘴呢才能勉强喘匀气。偶尔呢还会在睡梦中啊因为憋气呢突然惊醒，醒来之后呢得大口喘气好几分钟呢才能缓过来。那么这种情况呢千万不能掉以轻心，这往往和肺部及呼吸道的健康状况呢直接挂钩。肺结核呢会破坏肺部的肺泡组织，导致气体交换效率呢下降30%以上。肺气肿呢会让肺的扩张和收缩能力变弱，通气量呢大幅不足，支气管扩张容易引发气道堵塞，让气流呢进出受阻，就连肺部的微小病灶啊也可能压迫气道，影响正常呼吸。而长寿老人的肺部功能呢大多保持的不错，肺泡弹性充足，气道通畅无阻塞，能维持每分钟12到16次的均匀呼吸。那么入睡之后呢不会出现憋气喘息的情况，能一直处于深层的睡眠状态，不会因为呼吸问题呢而中断睡眠。5. 睡眠节律稳定无紊乱，极少无故早醒，且深度睡眠时长达标。早醒呢是很多老人的睡眠克星，但是很少有人清楚，人体的深度睡眠呢主要集中在凌晨1点至5点。那么这段时间呢是免疫细胞更新换代、骨骼组织修复、大脑清理代谢废物的关键阶段。成年人呢每晚至少要保证2到3小时的深度睡眠，才能满足身体的修复需求。那么要是一晚上早醒1到2次，而且醒后翻来覆去半小时以上啊都没法再入睡，那么深度睡眠时长呢就会大幅缩水。不仅白天呢会出现精神萎靡、注意力不集中、记忆力下降的情况，那么长期下来呢还会直接拖垮免疫力，增加各类疾病的患病风险。长寿老人的生物钟呢大多十分稳定，能精准调控睡眠周期，很少出现无故早醒的情况，通常能从晚上10点左右呢睡到清晨6点。深度睡眠时长能稳定达到2到3小时，完全呢能满足身体的修复需求，醒来之后呢也能保持精力充沛的状态。6. 肠胃状态平和无负担，无腹痛、腹胀，腹内舒适，能一觉到天亮。肠胃和睡眠的深层关联呢常常被老人忽略，可是二者的联系呢却十分紧密且直接。如果老人有慢性胃炎、胃动力不足等问题呢，夜间肠胃蠕动的速度呢会比白天慢50%左右。完全没有消化完的食物呢会在胃里停留发酵，进而引发肚子隐痛、胀气。要是肠道菌群失衡呢，还可能出现夜间肠痉挛，导致腹部阵发性绞痛。那么这种不适感呢会持续刺激腹部神经，让人根本没法安心入睡。那么这也是医生一直强调睡前2到3小时严禁进食的核心原因。那么睡前进食呢会让本该进入休息状态的肠胃呢重新启动消化工作，加重胃肠负担。食物发酵之后产生的大量气体呢还会引发腹胀，严重干扰睡眠。长寿老人的肠胃消化功能呢普遍较好，胃肠黏膜没有明显炎症，消化酶分泌均衡，肠道菌群呢也处于平衡状态，夜间肠胃能处于平稳的休息状态，不会有腹痛、腹胀的困扰，能在腹内舒适的状态下呢一觉到天亮，不会因为肠胃不适而中断睡眠。其实这6个夜间睡眠表现呢本质上是身体各器官功能协同运转的直观体现。那么对于中老年朋友来说不用强求全部达标，哪怕只占其中一个，都是身体在传递状态尚可的积极信号。与其执着于追求长寿的秘诀，不如从关注每一晚的睡眠感受开始，及时捕捉身体的细微变化，用安稳的睡眠呢为晚年健康筑牢根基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